各位呢，不要只有今天来哦，多看几遍，慢慢的品尝，同时能够告诉更多的亲朋好友。不管今年迈入了第22年，那么22年来啊，在历届的馆长努力经营之下，我个人呢接了现在这个棒子呢，人家说站在巨人的肩膀上，我是用这样的一个心情，希望呢我们国立科学工艺博物馆，它不只是科学的博物馆，因为科学呢不是我们的全部了，我们人呢应该是全方位的需要，包括人文艺术各方面，同时科学是无所不在，艺术也无所不在，你看理论上两个无所不在的东西应该可以结合，是吧？是，所以这个科工馆呢，在我们前几任的馆长呢就有这样的一个想法，所以在科工馆的这个这么大的空间里头吧，就特别辟建了艺文专区，希望这些舞台呢能够提供给我们艺术家们啊，能够来这里展现自己的才华，同时也可以让我们民众呢能够有艺术跟科学的修养。我刚刚第一次看到朱老师的这个作品啊，在名师的解说之下，这个蔡老师解说之下，对不起。记性不好、啊，谢谢谢谢。好，在这个苏大哥的一个说明之下呢，我猛然想到，这个展今年来又更有意义了，多了一个意义了，因为今年是化学元素周期表公布150周年，台湾各地啊都在纪念苏联蒙特利夫发现，就是发表了这个元素周期表展出。那么也盼望在座的各位嘉宾啊，除了欣赏这些作品以外，也找机会到里面去走一走。艺术经济也就是教育的经济了、这个部分呢，我以前在学校服务，深深了解到老师都不喜欢谈钱，我觉得这个观念也要改了。教育财是我们可以共同来争取来创造的，只要什么呢？符合教育的良心，只要物超所值，为什么不行呢？好、我们如果都要仰赖政府的经费的补助才能够去创作的话，我认为很难有序，很难有序哦。这个馆呢是大家的馆，希望各位能够常常来用行动来支持他。好、那先加入 Facebook， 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掌握到，你来已经心里有个底。最后祝福各位心态健康，万事如意，家庭幸福。另外，我要特别多谢咱两位罗大哥，吼、是我的同乡，吼、我大树人，吼、我大树人。刘大哥呢，伫咱新村嘅南湖中心的时候，我伫遮做副馆长，啊，就教我探听，吼、所以每一遍我看到伊，我就想着迄段时间安尼，吼、足感心的，吼、多谢。但是也不得不讲，因为我内心我有几句话，所以我请各位是听我讲一下。因为陈馆长，我刚才跟陈馆长讲过，我很感谢他给我们这个机会，我会非常非常珍惜。
所以我们都会用心的把这整个啊，我这么听了拜，我敢摸呀，敢让我摸刚好。这一生哪能讲哎，嫁一个老公，他当初哈、哦、嫁给他，他也没有讲什么话，一毛哎呀，我爱你啊，怎么样没有讲什么？我就想说他刚刚感动要跟我讲这句，虽然也是没有讲什么话，好，那没关系，既然我们讲了我们一生，我们的一生，啊，就已经。嫁了这么一个好老公也无求了嘛，那我就是把我心念，我现在就是也跟了我几个有就是刚认识的师大的那个同学啊，今天我们也才认识了没几天，他们也就这样力挺我啊，然后我也感谢我的同学的力挺，还有我们的班长，非常优秀的班长，好的，师姐大，他们会打也是最杰出的一员哦，别忘了刚刚馆长给我们的鼓励跟支持。我刚刚从那个陈柏信那边过来，他跟吴义正、吴义言在一起，所以我要赶到科工馆，一定要不管。所以我们今天来读这个师道，我们继续的在研究，继续的在进修。我们就是说，最大的目标，我相信我的目标是一致的，有一天能够回馈给社会，把我们最好的创作的作品呈现给社会。给社会什么样的一个教育启示，能够给带动起来，这是我们从事艺术创作者应该是最大的一个目标，对不对？那王老师在上课之中，他的人生就是以身作则，给我们这些学生有很大的一个启示的作用。好，虽然他在台上很潇洒，然后我等一下怎么样怎么样，哎，可是他。在上课的那个认真度是我们真的是很感动的啊！他就是在从他的画作里面，我好像都跟他上了一个叫肖像画的一个课程，他的肖像画里面画的都是呈现我们社会非常多元的一些小人物，他不是去画那个画，从以前宫廷画就是画美女画那些贵妇，可是我曾经也听过王老师一个他说他有时候要来上课，经过公园，他就看到那些街友流浪汉，他在那边，他就是去记录他们。那个就是最传神的那个神谕，哦，那个神谕画下来，他把它呈现下来。就是我相信我们王老师，他对这个社会、对人物这些的，对这一些我们讲的，就是说社会，我们也不能讲到说很卑微，就是一个很。在一个社会，那不然我们讲了士农工商那么多，为什么他会变成缩在最角落的一群？那我们王老师经由他的观察力，经由他的怜悯之心去观察到这一些人的，也是他的表象。那虽然我们王老师不讲，可是到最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他给我们的那个启示，就是其实他是用精神带领我们这些学生。默默地去进入到这个社会里面，我们要去看社会最底下的这一群人，我们应该跟，如果今天我们大家都有能力的话，我们相信要给社会这些最孤单的这一群人，我们要给予他们一个叫做温暖啊，这个也是我们应该是要来回馈给一点社会这样子的一个启示啦。哈，好，那我们协会里面的那个，因为朱金敏能够走出来，这是我们讲的遇到一个贵人。那这个贵人他也是跟我在空大里面，我们就是同学。那同学他就说，哇，他就叫我班代，我在空大里面是他的班代，可是他在社会上他就是一个理事长。那他今天就是说，哎，来带领我。哎，他说，哎，今天你应该要走出来，你的东西一定要被社会看见，一定要被肯定。那我也慢慢的，我说要怎么被社会受到肯定？他说你要一步一步来，你要加入一个协会的团体，有一个团体，我们慢慢一个拉一个，好，这个就是一个社会共同体。好，那他就这样子把我引荐下来，所以我才可以认识这么多的好朋友。啊，这个就是他也给我一个鼓励，啊，我们就是可能就不自责，我们就是给他一个掌声啊。
实特工馆这边有一些作品啊，你知道吗？平等路九如路口，有件不锈钢的立体雕塑，你去仔细看底下所有的名字，把那个公共艺势力扩大哦，转到高师大之后了，当然高师大资源也蛮丰富的。不过当然希望说他未来的应该是两年还是可以毕业了啊，两年一定可以毕业，我是觉得老师要把它弄错，那我是心里的想法，我自己也是这样，我就觉得人是比下有余啊，比上不足，我们要是谨慎要去思考这个问题，我们求精进啊是为了自己啊，也不见得是为了别人啊，你要自己有个坚定的立场，像那个我们老师讲的，你老公说的，要走自己的路，才是真的。好，各位成功啊！好，这欢迎中华人啊！那个是咱的艺术界啊，辈分最高啊、哦。然后我今天跟我本来是讲各位吼，咱陈馆长吼邀请讲九月份吼，就我在电脑本来要盖这位店，一楼遐，但是我因为协会吼这个月也是在那个饭店那边五星级饭店那边有展览，然后十月份也是有，啊，我得甲拖甲讲吼，每年那鬼他去啦。然后下来一点就是讲要甲大家报，我们金明老师吼，他的陶瓷吼，伊的作品吼，他是艺术品，不是艺品。哦，这个陶瓷有分成两类，一种就是艺品，一种就是艺术品。它是结合古代宋窑的汝窑哦，加遐研发那一些釉彩哦。我顶该去达古啊，听咱大哥哦，伊啊讲的釉，它的一套金哦，我听到耳啊啪啪啪，但是我嘛袂晓。我有去伊个，我拢共讲，叫人带来甲买啦。啊！伊咱中中头去我遐时阵哦，我有送伊一块迄个啥，迄个黑曜石的龙雕哦，龙雕准备搞祝贺，可以哦，祝他展览成功。好，谢谢。是跟我们总夫人，哎，叫丽萍，我非常哎，以前跟他共事的时候，他非常的照顾我。我有什么抱怨，我都跟他讲，他就像我的父亲一样，因为他跟我爸爸刚好就是。差不多同年纪，所以我说庄医师，我今天好热，我今天我怎么样？他都是可以当我幕后的靠山，哎，照顾我们这些艺术工作者。他本身也有在艺术上的那个造诣，啊，他自己也有在创作。哎，那就我们只要艺术家来出来讲的话，他一定是逢场必到。啊，还有我们的啊，我们高雄市美术推广协会，我们这一大会的这个我们的。艺文团体的主席，对，艺文团体的主席，对，李秋成，李秋成，那上次来参加那个朱美珍助理室的那个哈三人展，然后我遇到他的时候，我就给他邀请函，他说我接了你的邀请函。我一定到。高龄93岁了。好，我们这么优秀的一个前辈，你看这么疼惜我们这些，提携我们这些后辈，我感谢你。你看，他说我接了你个邀请函，我一定到。今天真的是，对。没有啊，甲我介绍个见面叫客，伊个情景好我啦。伊迄个人甲讲，啊，你亲身伫遮，你毋甲请，你要叫啥物人？啊，伊甲讲啊，有个好朋友，叫叫一声。啊，我虽然毋捌伊吼，我嘛无来互伊算一个人家咧。我一定到。顿起咧，我食啦啦。头上一个两点的，伊两点半。两点半无去嘛袂使，去我讲我今麦讲完了，我是要先走，伊就拢让我大声讲话，我今仔日
非常欢喜。除了欢喜你这个展出成功以外，我欢喜有咱馆长，馆长伯啊吼，我听伊讲遐话吼，非常感动。啊，我无听你讲话，但是我感觉你想的是科博馆多做老人，啊是安怎才会较老人？因为头拄仔讲遐所有的观念，毋是像古早同啊开群迄阵，这也袂使，那也袂使，你着安怎带当去，你着安怎才会当当得？规定真济，因为我伫即个高雄市艺文界，已经足久足久。袂记哩过久诶时间，所以每一个单位我差不多拢接触，啊，所以因诶代志我最清楚。亲像伊头拄仔讲安尼，开放，啊，而且接受，所以今仔日才有遮老者，我家己替你做欢喜，有即个观众，这是高咱高雄市诶幸福。以外，比这个较重要，就是艺术。艺术来陶冶咱的信心，变一个足善良、足高尚的人，啊，咱这社会比较安和乐利。今仔日，一位虽然人数无够足济，啊，少的所在，我感觉大家所讲的内容，我拢会当学习，非常感谢大家，阿叔。恭喜朱金铭老师陶瓷大展成功！赞赞赞！